晚上我钓鱼去了。今天哪去啊？这里你叫万能小我回去钓会儿。好要得。上次我们研究用这个小蜻蜓去扳的3.6米，线组还是这个1.2的主线打0.6的子线，4号的金海石，浮漂还是这次1.4的自潜的浮漂。You see, your problems of self-esteem could be self-fulfilling prophecy. So probably your best policy is to talk to me. Just stop looking over your shoulder, 'cause if it was up to me, I would make you feel right. Just stop looking over your shoulder, 'cause if it was up to me, I would make you feel right. 哇！什么东西？哎呦，红枝啊，又是红枝啊！不行！嘿嘿，鲤鱼吧？可以。下次有那么大吗？哇，他妈的手腕这么大我的！哎呀，这个可以噻，这个大小。哦。这个，哎呀，雪碧的汁。老三，今天这么大？就这可以啊。我看看这个值嘛，啥子啊？鱼啊，小啊。哎，这个红色死了吗？哟，有缺氧的。这是小孩学到钓的还不少哦。多得很呐。你精神也是好啊，你看在河边哪一个人嘛？看跑都是夜钓子。你干脆晚上出来钓算了，这白天多热哦。晚上我一个哪敢嘛？你晚上还可以约2个人跟你出来吃钓噻。哪有那么合适嘛？哎，在这个太阳被云挡了到，还可以。挡到还有一会儿嘛，这太阳出来了。知道没？是吧？来，水果壳。慢慢的。老先走了哟。好，你慢慢来。你钓还早点回来哟。好。哦，这个壳可惜了。
呀，皮可以。嗯，哦，巧克，巧克吧。哎，算了，随了随了，今天到这儿吧。走走走。